就要先请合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好，各位法师，各位居士，大家阿弥陀佛啊！看课本161页，176经，应该讲到这里啊。现在来看啊，他说有这么一天啊。佛啊，在这个住在这个四世家族天现聚落啊，天现聚落是所谓的天壁城。那天壁城是啊佛的妈妈摩耶夫人啊的故乡啊。那耶稣陀罗也是从天壁城来的啊。那他靠近南比尼啊，那佛就是回到啊他的故乡，他妈妈要生他的时候，那么第一个都要先回到啊回到故乡生产，回到娘家生产，那就在他娘家的这个花园里面啊，那么生下来的那个就是南比尼啊。好，那么说这个时候有西方众多比丘啊，就是在这个天壁城啊，那可能往西啊有众多比丘，那么来这个天现聚落这边啊，来依佛出家啊，那修行，那么要回去啊，要回去这个他们的国家安居，西方安居啊，就他来这里学习，然后要安居要回去了。那要回去之前啊，先到这个天壁城的这个世尊所住的这个地方啊，那么来向佛告假啊，所以祈所佛祖退住一面啊。然后这个时候佛就为他说法，释教造喜啊。那释教造喜是佛说法的这个种种的这个次第的啊，就是让众生得欢喜。那这个我们之前啊，那基本上有说过啊，就示现教导站立啊，那么劝诫他修行啊，大概是这样。好，那么这个时候西方众多比丘啊，从坐起合掌白佛言啊，那就来跟佛告假了啊。就我们从西方啊，其实不知道是哪里啊啊，照理讲应该是我们从哪里来的啊，比如说啊，我从台中来的啊，我从乌日来的啊，我从哪里来的，一般会这样讲。那可能是没有特别说啊，就是我们从哪里来的，那么西方哪来的啊，那么这些人啊现在要回去我们的国家啊啊，比如说啊你去哪里学习啊，从雾峰去，然后我从雾峰来的，我现在要回雾峰结下了啊，类似像这样啊。那么现在来跟世尊告假啊，佛法做告假啊，奉持啊。那么佛就跟这些比丘说，你去跟舍利佛告假了吗啊，那个你去这个跟舍利佛告假了没有啊？他就说还没有啊。这个佛就跟西方比丘说，舍利佛存修犯恨啊啊。那么一般来讲啊，就是佛法有一个常说的啊，就是佛陀说法常常会出现的啊，比如说第一义空经啊，那很多经都会讲我所说法，啊，那么初中后善，有意有味啊。这个是基本上啊，那么讲佛法的殊胜啊啊，那么你来学习佛法，然后你
你可以得到什么？那佛法的殊胜在哪里？初中二善有一有位，纯一满见。啊，犯恨清白，哦，或清白犯恨，啊，那么都可以啊，犯恨清白，或清白犯恨啊，都有啊。好，那么这里讲舍利弗啊，纯修犯恨啊，那么基本上就是，那么犯恨清白，纯一满尽，犯恨清白是啊，那他已经得到最高圆满啊，圆满究竟的清净啊，离欲清净啊，就是。圆满清净犯恨 啊，那纯是纯粹啊，一是唯一啊，圆满清净啊，那离欲清净犯恨清白。那他说舍利弗纯修犯恨，那其实就是已经到达啊烦恼断尽的，这个是烦恼断尽圆满了嘛啊，那无余的啊，烦恼灭尽无余的啊，那基本上是这样。那所以烦恼灭尽无余的状态。就是纯一满尽，犯恨清白啊，那这个是在赞叹舍利弗啊，那这个有意有味啊，那基本上是啊，那佛法里面来讲啊，意是义理啊，味是深刻的体会啊，证悟，所以这个佛啊会说，大师与弟子，佛跟弟子同法同具同意同味。同法同具同意啊，同位啊，照理讲应该是这个是次第啊，但是有时候经典会讲啊，那么具位义，有时候会讲具位义啊，具位义，那基本上它是这样啊，这个法里面佛所说法，佛所说法里面，那么它是一样的，就是它同样这个，比如说诸行无常、诸法无我、涅槃寂静啊，比如说三法印啊，比如说五蕴非是我意我不想斩啊，那么比如说这样是就是这一句啊，这一句法啊，那么这一句法同句啊，那么就是所说的是一样的啊，那你了解，你深刻了解啊，这个无我啊，比如说。这个比如说第一空间里面讲的同聚同约啊，眼生时无有来处，眼灭时无有去处啊，这个我们上次讲过嘛哈，那么眼不识而生啊，那你了解这个道理，那么就是有业报，就是此因灭影亦因相续，有业报而无作者啊，那其实就是后面讲的比较复杂，但其实就是唯见缘起，唯见有法，不见有我啊，基本上是这样。他前面是讲啊，那么除俗术法，其实就是但见有法，不见有我。好，那么他基本上这个义就是义理，你要从这个法句里面了解他的义理啊，就是了解他真正正确的义理啊，所以叫做如实知如实见嘛。你如实知如实见啊，那你就见法得法知法入法。啊，见法、知法、入法、得法了，那么生眼智明觉啊，你看他就是这样讲的啊。那么这个味就是深刻的体会入心了，比如说味贪有没有？这个贪入你的心了啊，味着这个贪入你的心。那现在你这个法句的义理入你的心了，你深刻的体会，所以你就能够证到如佛所说的境界，体会到。如佛所说的境界啊，真的是诸行无常的，诸法无我的啊。那么你在一切无常的境界里面，诸行里面，你心不动，无我心不动，那你就能够得到涅槃寂静，你是很能深刻体会的啊。是讲这个好，那所以他说这个舍利弗啊，那么纯修犯恨啊，好，其实就是舍利弗已经啊得到圆满究竟的啊，这个离欲解脱的。为这个境界啊，那这个位同一解脱位啊，都是得解脱的啊。其实讲这个好，那他这里当然没有这么说了，只是说我们从这里啊，就告诉大家这个道理啊。好，那他这里讲啊，这个时候啊，这个说舍利弗纯修犯恨啊，就是他已经啊，他已经这个圆满清净。
就修行清净圆满犯恨啊，那么你应该去跟他告假啊。那跟他告假的意思是什么？舍利弗会跟他开示啊，就是你应该，因为佛可能看到这些西方比丘啊，那么对于真正的佛法，他听到这个佛法，他还没真正了解那个佛法的修行纲要啊，修行的精要啊，就是那个他有那个法跟具，但是他有那个文具，但是他可能还不能真正掌握佛法的核心要义啊。所以他说，那因为舍利弗最擅长的就是啊，阿毗达摩就是能够分析归纳总结佛说法的精要啊，所以他智慧第一嘛啊。那么所以他跟他说，你们应该去跟舍利弗告假。好，那他所以他说，你去跟舍利弗告假，他能让你以逸劳逸长夜安乐。你看，所以他能够告诉你你所修行佛法的要义，他没有掌握嘛。那其实我们很多人修学佛法啊，就这样经文看看看啊，似懂非懂啊。那么你说不懂啊，你又懂一点；你说懂啊，啊，其实也不是真正懂啊。那所以这个从哪里可以看出来呢？从你不清楚啊，就是说你不是很清楚。那不是很清楚，如果问你的文具，你会讲；如果问你问他到底在讲什么道理，你讲不出来。那还有一种就是你不会用，就知道你不太懂。你不会用就知道你不太懂。那从哪里知道你不会用？从你在境界里面起烦恼，你就知道你不会用啊。比如说我们刚才讲的，眼不识而生，眼生时无有来处，灭时无有处去，无有去处。好，那他是在讲境界跟尘世合而生处的啊。那么我们的烦恼是所谓的心所，心所有分嘛，有漏无漏，善不善，无尽。那你的烦恼是属于啊这个不善的，不善的心所啊，比如嗔心起来了。那你就跟尘世合而生处，处去受想思啊。那你开始升起烦恼，那么这些烦恼会动发你的身口去造作恶业，这个恶业会加重你的烦恼，会成熟你的果报啊，会让你轮回，反正就是这样嘛。那你知道了之后，你知道这个有过患，这个烦恼有过患，贪心怒心有贪有嗔，这个是有过患的，所以叫做畏贪嘛，为患离嘛。那你就是了解这个东西啊。所以当你在起烦恼的时候，你要努力克制自己的烦恼，你不会一直追逐境界，因为过患在你的身上，根源是从你跟尘世合合生处，处去受想思啊。那你这个烦恼是私心所依据我见我爱而造作出来的啊，跟贪爱相应，贪爱一定是源自无明，源自我见，那么造作出来的，所以它终究会让你受苦。现前境界的苦不是真苦，未来果报的苦跟现前烦恼的苦，那个才是真苦。你了解了之后，你就会从自己的身心上下手。那么你不知道，你境界来了，你一直在境界上更加深那个嗔恨贪爱烦恼，那就知道你不了解这个道理啊。那其实这个是可以看得出来的。那佛陀从这些比丘身上观察出来，这些听闻佛说法得了佛的法具的人，就是佛法就像我们在诵经一样啊，不住色声香味触法而行布施啊。你念念念，你看到境界的时候，你不要说布施啊，你能不住色声香味触法吗？你能够不住，就是你色境界，就所有的境界不外乎是色声香味触法嘛啊。那么透过眼耳鼻舌身意嘛，然后透过这个心去了别，那你能够吗？那你先不要说布施啊。那么不住色声香味触法，这个境界你连知道都不知道啊。那你天天诵啊这个四句偈，一切有为法轮梦幻派如露于电，但是对某一件事情非常执着，对某一个人非常执着，对于未来非常担忧，对于过去非常悔恨，那就表示什么？那就是你没有真正理解什么叫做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那这个是从你的表现就可以显现出你得了这个法，
知了这个句有没有理解它的意、啊、这个是知道的嘛。那么理解了之后，理解了之后，你会在你生命显现出来，随着时间它会越来越深刻，那个就是味、啊、就是在你的内心非常的深刻，你很容易、啊、你在受苦的时候，你马上就能够体会到、啊、这个苦是跟尘世合合而有的、啊、那这个苦其实是一种心所。那么像我们前面才讲过嘛，啊，生苦患心不苦患嘛，那你马上就可以连接到这里来，那马上就可以运用得上去，啊，那什么叫做生苦患心不苦患啊？你在受苦的时候，你马上就体会到，哦，原来是这样。那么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叫做胃，啊，那这个跟胃患你的胃意思一样，但不是完全一样。胃患你的胃是烦恼入心，这个胃是正法入心。它是不，那但是同样是胃啊，啊，那其实是这样，就胃浊啊，就是同样是胃入心。好，那这里啊，这里他说啊，他能够让他以意劳意啊，所以前面上会讲，佛法会讲以法劳意，以意劳意啊，这个法就是正法。那听闻正法以后，怎么样能够得到那个意？怎么样得那个意？要如理思维啊，去看佛法是不是一样的贯通的啊？你把它连起来看，其实它就是。从这个角度讲，从那个角度讲啊，其实就是这样而已。那佛法重在贯通，真的，你不贯通哦，你死背哦，背不来啊。那你贯通了之后，你从这一点就可以联想到那一点，从那一点就可以联想到，你不用记那么多，真的。啊、那么你自然而然你就会知道啊，所以你一定要好好的把这些佛法啊，那么这个贯通啊，就好像你走这条路，这条路是通往哪一条路的，这条路是通往哪一条路的。你走几遍走习惯了，你哪里需要去背？你不用背啊，对不对？你就知道哦，这条路可以通往哪条路，那条路可以通往哪条路，他们哪几条路是相通的啊？那这个很重要。学习佛法，学习佛法，所以我常常讲嘛，学习佛法很重，法跟法要通啊。那比如说我们讲无我啊，无应无我，六处无我，六界无我，缘起无我，彼此是什么关系啊？重心理分析，重生理分析，重物理分析，重整个生命的啊，那么生命跟身心的分析，那个就是它的差别啊。啊，那你了解了之后，那其实彼此是有相关的啊。比如说无蕴的受想行识啊，那么就是什么？就是六处的意啊，那就是缘起的什么啊？触受，其实就是这里啊，触然后受想识。然后升起爱去，就触受六路触受，其实就是这些啊。那你了解了之后，其实你这一点会想到那一点，这一点会想到那一点，然后之后你就要入心，要入心，要畏意之后要畏啊，不然没有办法，不然你没有办法真正得到佛法的殊胜哦。啊，那这个是很重要的啦。就是我学习佛法以来，我发现到大多数的人。大多数的人读经，然后不理解经典，理解经典不会用啊。那用了之后用几次没看到效果就不用了，就放弃了，所以他不成熟，不熟练啊，他不熟练。所以我常讲，就是你修行三个重点嘛，有没有忘记？第一个要正确，那道理要正确，义理要正确，然后要怎么样？要适合，最后呢，要纯熟，要相续，要纯熟，就是你要一次又一次，一次又一次。那我们大部分用不了几次就不要用了啊。那么，所以你没有去好好去做观啊，那这个必须要精进不放逸啊。所以，那你对佛法要有真正的理解、尽信，然后要努力，你知道怎么样修行，然后努力到一个程度，你就会有能力，这个能力那么就会深入你所理解的佛法，那么你就会有深刻的体会，那这些深刻的体会会在你的生命中展现出来啊，它会有清凉自在解脱啊的这样的成分存在啊。那这个是我们学习佛法常常要观察自己，要告诉自己啊。那因为我们不是只是学知识啊，
没有用啊，死了之后这些知识也一片空白。但是入你心的东西就不一样，因为你离开这个世间是业相续、习惯相续跟心相续。那重点，心是长期的习惯，那么长期的习惯的心造作发动身口才形成业，其实是这样的吧。那所以终结还是在心。那心有明相应，就是有正法相应，无明相应跟烦恼相应跟无知相应，根结就在这里而已。那这也是很重要的。我们这个修学佛法一定要了解它的意义，诵经明理，静智身心，就是我常常在讲的，念佛学佛要信愿成佛。你的念佛诵经跟佛法说的念佛诵经不一样，所以你永远停留在感应式的，而不是相应，与佛菩萨感应，而不是 与佛菩萨的法相应，那这样不行。你念观音菩萨，你都不知道观音菩萨的核心是什么，你诵地藏经，你都不晓得地藏经重点在跟你讲什么你读药师经，你都不晓得药师经读完了之后要怎么修你只知道这个药师水大悲水然后这个 地藏菩萨的这个灭定业真言，那这样没有意义，那这样是 没有办法得到佛法的真实意义这个是很重要的。杂含也是一样，那么杂含我们这个运相应、因相应、运相应，重点都是在讲怎么观照身心。如果处相应就连结到这个心跟境界怎么样互为缘起，所以运相应是在讲什么？身心互为缘起，身心的反应是怎么样？那你是怎么看待自己的？怎么看待生命的？那处相应就是连结到你怎么看待境界的？境界怎么样引发你内心的反应？你内心的反应又怎么影响这个境界？那这一些的根源到底是什么？根源是什么？我见我爱还有什么？就爱取有所以你在无量生死里面流浪三界不断的轮回，那么就是你一直没有朝正确的方向前进，你一直没有朝正确的方向去看，那么从世间来看就是你的价值观混乱混淆了啦。你的价值观，你不是，那当然世间里有价值观，但是佛法上的这个价值观混淆了，所以你一直不能够得到成效。那如果我们学佛学很久，修行修很久，那么身心没有比较极静，烦恼比较没有比较减少，内心没有比较调柔，控制烦恼的能力没有增强那么你就会发现，那么我们就可以很笃定的断定你知法不知义，不了解义理，或是你超，因为你了解的，你多少会有体会，多少能够展现出来，就这个东西吃了有没有营养，从你走路的方式就知道，对不对有力没力，你大概就知道了，你提得起来贴不起来那境界来，你消化得了消化不了，理解得透不理解得透，看你的反应大概就知道了嘛，对不对基本上，所以你说你多有修行，那个不是讲出来的。那么我们要常常观察自己，除了观察别人之外，观察别人是来测立自己的，他比我好，我要跟他学习，我也要赶快这样，他比我不好，我们要警戒自己，我们不能倒退走这个状况我也有过，但是他还没前进，我们要知道我们也是这样走过来，第一个不轻慢他，第二个也要由这个来警戒自己。那你在境界里面你就常常会这样想，那没有的话，你跟烦恼相应，你就会怎么样？比你好那有什么了不起那比你不好这个一辈子没有用无药可医你看，那这个就是什么？烦恼相应跟正法相应的问题而已慈悲相应跟智慧相应，那你好好想，你好好想那我们听了我们就要想，我们有没有这样如果有这样，那表示什么？那表示我们的思考没有对那你听了那么多法，你听了那么多运相应的东西，那结果在你内心的受想行识，你完全没有去接触到，没有去认识到
你解剖学上了几百个小时了，结果你完全不知道心脏在哪里，胃在哪里，肝在哪里，啊，那不是很冤枉吗？啊，那所以我们要好好想这个问题哦，啊，因为我发现很多人学习佛法，他没有真正就是只有具没有意，没有味，啊，那这个是比较麻烦的。好，我们再往底下看，啊，所以他说能念奴等以意饶意，啊，这个意就是你在佛法上，那你在佛法的认识理解，那么能够更深一层，那能够利益你们。那当你从佛法中得到意饶意，啊，就法饶意，意饶意，啊，那就能够入解脱位，啊，基本上是这样，啊，所以就能够长夜安乐。就是你一旦确认了这个法的价值，理解了这个法的内涵，掌握了修行这个法的技巧，体会了这个法的殊胜功德，那么你就能够长夜安乐。为什么？就你在这一生里面不忘不失，对于你所学习的法，那么深刻的法不忘不失，不要说这个法，就是这个人在你的生命最危急的时候，最困难的时候，帮助你那么深刻，你一辈子不会忘失，或是他伤害你伤害那么重，那你也一辈子不会忘失，那这一辈子不会忘失，下一辈子他还记得这个，自然虽然已经不知道他是谁了，但是他就那个缘就会让他对这个人特别的好感或特别的不满，他还那个心念啊，那个气氛他还会存在啊。那有些就是我做鬼，我就算做鬼，我就算做鬼，我也不会放过你。那个就是什么？那个就是非常的深刻啊！你化成灰我都认得啊，类似像这样，那非常深刻。那法也要这样，法它是一种概念。那这种概念，我常常讲嘛，啊，你一定要跟你的血液一起流动。你的血液不流动，你就死了。你的法不流动，不跟血一起流动，不时常这样，你心跳可以暂停一下子，超过七秒你就要死了。啊，一样跟你的心脏一起跳动，跟你的呼吸一起移动，你一定要这样。那你在生命中每一个境界上，每一个境界上，你都要思维到法。那么这个思维的最终结果一定不离开无常无我。那你有没有跟无常无我相应？看你的心极静不极静，那就知道了。啊，那这个东西是你自己要稍微好好的体会的东西。所以你一旦可以的话，就叫做以意饶意，你从法中得到法意，从法意中体会到这个法，所以你能够从法中得到利益。一旦得到利益了，那么你就可以一直相续，这个心会相续。那么所以为什么正出果可以不堕三恶道？为什么正出果可以就近解脱？就算他现在没解脱，他一定可以解脱。为什么？对啊，他深刻，他入那个位啦，那个法位入心啦，所以他永不忘失，深刻啦，啊，不是写在沙滩上，不是写在水上，不是写在纸上，刻在石头上啦，不会风化，刻在铁上啦，刻在心上啦，那这样，这样你就能够长夜劳逸，长夜安乐，以法劳逸，长夜安乐，以法劳逸，啊，那这个从阿弥陀经 的角度来讲，就叫做二六十中念佛念法念僧，其实是这样的啦，啊，那所以这个时候西方诸比丘好，那么就辞退要回去之前先去找舍利弗，啊，这部经很有名也很重要，我们再往底下看啊，这个时候尊者舍利弗去佛不远啊，他跟佛啊在同一个地方啊，但是就是同样在天壁城，但是在不同的树底下了，所以住一坚固树下啊，坚固树是一个树的名字啊。那么西方诸比丘往诣尊者舍利弗所，起所佛主啊，就顶礼舍利弗。
那么退坐一面啊，那么因为舍利弗坐在树下啊，所以顶礼了之后，然后就坐在树，舍利弗坐在树下，然后坐在舍利弗的旁边啊，那么就跟舍利弗尊者说，我们啊来这里修学佛法啊，依佛出家来这里修学佛法，现在要回去啊，我们原来的地方结下安居啊，像现在结下安居啊，回去结下安居了，所以特来跟尊者告假啊。那么舍利弗就说，那你跟世尊告假了没有啊？你看啊，这个我跟他说，你跟舍利弗告假了没有啊？舍利弗跟他们说，你跟世尊告假了没有？舍利弗就有一点像啊，像孔子旁边的颜回啊，有一点像这样啊。那颜回死的时候啊，孔子非常的悲伤啊。那么舍利弗死的时候啊，那佛陀也很感伤啊，他不会悲伤，但是有一点感伤。他甚至说啊，那么这个讲堂那么多人，但是我觉得空荡荡的，好像没有人。为什么？舍利弗目前人不在了，哈哈，你看啊，就是这样啊。那么舍利弗就说，你跟世尊告假了没有啊？世尊说，那、啊、这个这些比丘就说，已经告假过了。那么舍利弗说你要回去你们国家啊，那么你们国家那个地方啊，他说处处异国，种种异种啊，就是他们不是佛教，因为那边没有，可能是没有佛教啊，因为他释迦佛所在的地方是属于东方啊，东方文明的，那比如说像西方苏卢那国啊一样。那么这个富罗那要回去苏卢那国，也是西方啊，啊，要回西方苏卢那国，啊，那个地方没有佛法，那、啊、所以你去了，人家会很奇怪啊。像如果我们现在佛法比较多了，在欧美比较会有了，啊，在非洲也有了啊，在看地方了。但是即使是这样，你到一个比较乡下或怎么样，你穿这种衣服怎样，人家还是会，哎，你是什么教的啊？怎样怎样，就问很多了。啊，会这样。那所以这些人回去啊，西方啊，那么跟这个富罗那回他西方苏卢那国是一样的，啊，就是那些那个地方没有这个佛法啊，所以叫做种种异国，种种异种。但是没有佛法，不是没有修行人哦，就好像那里没有佛教，但是不是没有宗教哦，啊，有回教啊，有基督教，有天主教，有犹太教。那你的方式，你的相跟你的修行方式完全不一样，那么人家一定会好奇，会问你嘛，啊，这个是很简单的啊，所以叫做种种异国，种种异种，就是你去到不同，已经跟这里不一样了啊，就有种种的不同的，你去那个国家是另外一个国家，跟这里不一样，那不一样，风俗习惯观念都不一样，那么众生也不一样啊，修行方式不一样，所以叫做种种异国，种种异种。那么他一定会问，异就是不一样啊，就是你这个沙门的形态啊，跟修行的方法、到达的目的地都不一样，所以他们一定会问你，好奇嘛啊，那问你，汝等今于世尊所啊，你们听说你们去啊，这个跟这个瞿昙出家啊，跟这个释迦牟尼出家啊，释迦祖的瞿昙出家，那么听到啊，那么你汝等啊，他说他们一定会问你，那底下这个是舍利弗说的，就是说你们今天在世尊这个地方听了世尊所说的法啊，就闻善说法，我们刚才讲世尊所说法初中后善啊，就是好的啦，初中或善，善意善位，或者讲中边皆田，或者讲善聚善意善位，那么当善受善持善观善入啊，你看，那所以这里就有善聚善法，首先所说法，善聚善意善位，初中或善，善意善位，善初中或善，就是初善，我们结一下好了啊，这我们可以这样啊，把它连结起来。他所说这个善啊啊啊，佛所说法啊，我们刚才讲啊
这是我们现在学习的佛法啊。那么初善啊，我们把这个善连接起来啊，初善、中善。那通常也会讲初中后善，那初善、中善、后善，然后善聚。善聚、善意，善位，那这个法就是善法，这个法就是善法。那善法的结构就包含啊，初善、中善、后善。那初中后，我们说有很多种解释啊，那有些是修行的次第，有些是文具义理怎么样啊这些啊。那么善聚、善意、善位。那他告诉他，他这里又多了啊，有一个就是叫做什么啊？这个你当奴当啊，善受善持善观善入，善受善持啊，这个善是好好的，好好的受持善持啊，善受善持啊，善受持善观善入。要如实正观，要受持。受持是受持什么？受持这个句啊。那么也可以说受这个句持这个意啊，那观这个意啊，受持这个文句啊。所以依教奉行啊，那么基本上就是受持啊，信受欢喜。那么信受欢喜依教奉行叫做善受善持啊，信受欢喜信受依教奉行，那么就是善受善持。所说法欢喜信受，你不欢喜你就不会信受。那么依教奉行就是持，叫做行持，基本上是这样。然后要观这个义理，观这个义，观这个义，善观善入。你看这里善观善入有没有？入就是什么？入位有没有？入心，那个法要入心，是不是？你看哦，这个路就是善位，善观就要观这个，你就要知道它的意义啊。比如说什么是无我啊？比如说你受持这个，你受持这个诸法无我啊。那什么是无我啊？色受想行是无我啊。那说沿着鼻子声音，那我们从五蕴无我讲好了啊。比如说五蕴皆空啊。比如说你被心经照见五蕴皆空啊。那什么是五蕴皆空？这个五蕴皆空，照见五蕴皆空只是一个句而已。那什么是五蕴皆空？色受想行识，不是我，不异我，不相在。那什么是不是我，不异我，不相在？那我是什么？恒常独一自主。那你就从这个地方，那就什么？整个来讲就是什么？无自性，无我，空无我，无常无空无我。好，那你了解了之后，你就去观啊，色不是我，好，那这个色。内外好丑粗细远近过去现在未来有没有那个心过去现在未来内外好丑粗细远近从受想行识过去现在未来过去受现在受未来受内外好丑粗细远近都怎么样都无常都无我都不是我不异我不相在那另外一个角度讲就是什么色受想行识非是我异我我不在色中，色不在我中，受也是这样，那就破二十种身见，你要把它连贯起来。所以善入，善入就是什么善位，就是我刚才讲法入心啊。你这样想，这样想，你会想，哎，真的是这样，确实是这样，如实是这样，就如实知、如实见的啦，所以佛法就变成什么见法、知法、入法、得法，你看哦。那善入之后见法善观就善入见法知法那么入法得法那么生什么眼智明觉你看他就这样好那么所以他这里讲善观善入我是教你们怎么贯通啊，我所说的这些法。那么，所以因为他这样那他说你应该要善受善持善观善入，
你这样才回去才能够为他们讲，你自己都不懂啊，那你怎么为他们讲，对不对？你自己都不能受用，你怎么讲出来让别人受用？你体会不到，你怎么让人家这样体会？你都不太相信，你怎么叫人家相信？你都不太懂，你怎么叫人家懂？那你都不太会用，你怎么能够有办法让人家受用？就是比较不可以啊，除非他自己善根具足，听了你一句话他自己就理解了啊。那但是大多数的人他必须你要怎么样啊？视教力习啊，就是前面讲的嘛，视教造习啊，他需要你跟他讲明白讲清楚，那么跟他引导啊，详细的跟他说，跟他归纳做总结，然后再劝诫他应该怎么做啊。那基本上那这个你要很清楚你才有办法，不然你怎么会有办法啊？所以他就说啊，那么你有能力，足能未比具足先说啊，就是圆满的教导了啊。那世尊是圆满传授真理的人，那么你必须要这样，你才怎么样不毁佛啊，就是不毁谤佛了。那什么叫做毁谤佛呢？法说非法，非法说法；律说非律，非律说律。佛陀说的法不是这样说，你却这样说；佛陀说的法不是这个意思，你却说佛说的法是这个意思，那这样叫做什么？就叫做谤佛。那谤佛的两个典型例子，一个是谁？一个是焰魔家。焰魔家讲什么？焰魔家讲阿罗汉灭后更无所有，断见啊，他听佛说法，同法同句啊，但是怎么样？不同意，跟佛说的不同意啊。大师与弟子同法同句同意同位，但是他同法同句不同意，位就更不用讲了，道理不一样。第一个跟佛说法一样，但是意义不一样，道理不一样。焰魔家啊，他在外宣说，我听佛说法，佛的意思是阿罗汉灭后就再也完全不存在了，更无所有，断见，这个叫什么？谤佛。法说非法，非法说法；律说非律，非律说律，这个叫谤佛啊。那非因即因，非果即果，这个叫邪见啊，借境取见啊，邪见中的一种啊。那我们修行哦，就是学佛哦，要从这两个地方下手。第一个，要正确理解缘起因果的道理，你不会非因即因，非果即果。非因即因会让你就好像煮沙成饭一样，你煮了100年，用尽天下的沙跟木材，你都煮不出，煮不成饭啊，炼不成油，煮沙成饭，炼沙成取油啊，你是不可能的。非果即果就是让你到那个境界，你以为这个就是圆满究竟，所以你就是无学了。其实你还是初学，你却认为你是无学，我已经究竟了，这个就是究竟了。升天以为天是究竟啊，到了禅定非想非非想，以为非想非想是究竟，那就怎么样？错失机会，你不能更上一层楼，得少为主，那么你就没有办法真正达到解脱，到达圆满，到达彻底，到达究竟。好不容易修到这个地方，结果功亏一篑。那非因即因，非果即果更麻烦，不是功亏，他连道都不能道。要不是事倍功半，要不然就是什么样，要不然就是这个你所做的那不但不能达到目的，还伤害了你自己啊，就好像牺牲祭祀一样，你要从牺牲祭祀里面求福报，结果杀越多牛，杀越多羊，福无戒止，罪如须弥啊，那更糟糕啊。那我们看修行人哈，学佛的人哈，那么大多数都落在这个地方，不是落在戒禁取，就是落在法说非法，非法说法，就是到底什么是佛法？
佛到底说了什么，我们到底学了什么，我们学了这一些到底又得到了什么，那这样是不是能够达到解脱，是不是真的是佛教我们的。这个部分呢，我要告诉你，就我出家三十年啊，那么我出家三十年不是在读书就是在教书啊，真的啊。那么我看过，我很多学生嘛，我这样看这样看，大部分人是不清楚的，很多居士，大部分人是不清楚的啊，真的。那印顺导师那个时代更不用讲了，现在有一些人是清楚一点，但是还是很多人不清楚啊。所以我们要自己要勉励自己啊，自己要告诫自己，自己要警惕自己啊。那么常常应该要正确的理解佛法啊，所以要如理思维啊。我常常觉得现今的我们看到的佛教界最大的问题就是不如理思维，不如理为，他不是不亲近善知识，他不如理思维啊。我们刚才讲佛弟子两个最重要的，法说非法，非法说法啊。那当然最根本的是提婆达多了，最根本法说非法，非法说法的是提婆达多啊。提婆达多甚至跟人家讲啊，那个是后期的啊。那么他跟人家说，因为他后来要做佛嘛，他烦恼很重，要做佛，佛呵责他嘛啊，但唾吃人啊，然后说他愚痴啊，舍利文物见人那么厉害，我都没有交给他了啊，那哪有可能交给你这个啊？那吃人家口水的愚痴的人，因为他为了要得到阿者四王的这个供养啊，来修神通，然后化成小孩子，然后去吃阿者四王的口水嘛啊，失格了啊！一个出家人怎么可以这样啊？那所以佛陀就呵责他，那么他很生气啊，很生气之后决定要自己做佛。所以就鼓动这个阿者四王把他的父亲关起来嘛，啊，品婆娑罗就这样被关啊。然后后来就另立破荷而生，另立僧团，他向外宣说啊，他另立无法啊，这个是律，无法是律啊，就是他树下坐啊，粪扫衣，那么不吃乳酪鱼肉啊，就是美食都不吃了。另立无法，那而且跟人家讲啊，你只要起心动念就犯戒。那佛法的戒是自身口不自心啊，自心每个人都要犯戒啊，那不是啊。所以他把非律说律了，那非法说法，他跟人家讲，瞿昙沙门瞿昙说的八正道，要得你要依八正道修学得解脱很困难，你依我这个修学很快就解脱。后来佛法也有这样的。你这样灭罪修身，阿含经教我们修身修心修戒啊，忏悔灭罪。现在告诉你，你不用，你只要念这个咒马上灭罪啊。那你看是不是一样啊？不是啊，这个非法说法非律说律啊。那非法说法里面代表，我们刚才讲，我们把这个讲完啊，一个就是焰魔家，佛灭后不是阿罗汉灭后更无所有，佛不是这样说的啊，那你却说佛这样说，非法说法。那么这个阿利乍比丘啊，说五欲淫欲非藏道法啊，佛说淫欲是藏道法，你却说佛说淫欲不是藏道法，法说非法，非法说法啊，即是这样。那代表中和是其实是提婆达多了。那佛弟子里面夜魔家跟阿利乍，那但是他们是佛弟子呢，亲自听佛说法呢，他的师兄弟都是阿罗汉呢，但是他还有这种观念。你想想，那我们呢？我们的法是什么？非法是什么？我告诉你，很多人的法其实是非法啊，他把非法当法，把法当非法，把律当非律，把非律当律啊！我告诉你，真的，你一定要先好好思考这个问题。那么这个样你才能够真正到，你要思维啦。那一开始你不会分辨嘛，没关系，你思维归纳分析总结，你就是做这些，那好好的学习，那到底佛教我们些什么？
那我们应该怎么用？一旦你从佛法得受用，你对佛法就深信不疑，那个叫尽信，那个叫正信，真的可以这样。先下课好了。